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果果。今天收到田教练发来的一台 GAS 攀爬的发动机，故障的现象是异响。视频里可以很明显的听到像是连杆发出的响声，但仔细一听，频率和转速又不一致，那就说明这个问题并不简单。确认外观后，逐步拆解检查。活塞间隙不错，连杆也没问题。摇动曲轴发现每到一个特定的位置都会发出一个声音。继续拆解检查。这个攀爬的离合器结构比较特殊，为了足够的低扭，有大量的配重。离合器是3片的。拆下，继续摇动起轴，发现异响消失，装回大鼓，异响又重新出现。现在这个故障范围已经很小了。检查一下齿牙，问题不在大鼓，而在脚启动的过桥齿。可以看到这个已经打坏了，这和平常不正确的使用脚启动有一定关系。放机油的时候，发现这个磁铁上已经吸满了碎屑，放出来的机油里面也是。经过最后的考虑，发动机没有继续打散。现有的状态清洗完成后，准备装回。这个齿轮国内是没有货的，订货周期还很长，所以齿轮就暂时先不装了。除了没有脚启动，其他不受影响。活塞有磨损，但还可以使用，所以这次就先不换了。好了，现在发动机已经安装完成，打包发货。